就是您帮这个厂子最后就实现了什么技术的提升啊？高温合金。高温合金。就是说它做一个东西必须要一个那高温的一种金属是吗？对，我做的产品用在高温上。哦，要多少度的高温？850度以上。哦。哎，当时呢他同意了，哎，愿意跟我合作。嗯。但是我做出东西谁要？对，怎么卖呢？这是关键。这事儿也得您负责吗？这也得管啊。哦，你也得归我管。那你怎么推销啊？他说我们不懂，我们跟人家说去，人们说的，你去给我们卖去。嗯，我说行。当时呢，北京，我在北京企业不待了10年吗？嗯，他那儿也用这个高温东西，很讲究寿命。嗯，你2月、3月、4个月、5个月。耗损不一样。哎，对，我没猜错的话，等于是最后这一定成功了，这算是您第一家推销出去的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不能这么说，也不能说说服了，嗯，不行，你得让人家用，人用了。天津的这家厂子最终买了您多少啊？不但买了我了，他还给我推广。哦，因为一个行业，他们都是互相通气的啊，开年会呀、啊，互相讨论到的。嗯，哎。我当时就在那儿，就这样，您的这个专利就转化为生产力了、啊，哎，对，并真的就打开了销路。哎，打这个歇了1年的时间。嗯，那现在这个高温金属还是在用您这个专利吗？高温合金这东西啊，用的范围特别的广。嗯，各种加热炉。相当于就是您是给人定制对吧、哎、这个高温合金的技术在您手里，人家需要什么咱们定制那个产品然后给他们用、哎、由于这项专利您就拿到了国务院的特殊津贴。拿国家津贴的就是科研人员多，对国家有重大贡献。咱们国家每年都开科技大会，到时评奖、嗯、我呢有这个专利产品呢评为科技进步2等奖。哦，2等奖呢？啊，完了以后呢，我又还有其他专利，哦、专利不是这一个，厉害、哦，在其他方面也有。哎、啊，感觉这个叔叔又有知识武装头脑，但还有挺有经商的这个意识的。